韩国吃狗肉的文化由来已久，随着动保意识抬头，南韩国会最近通过了一项禁食狗肉相关的特别法案，打破传统习俗。法案通过后，民众感动地拥抱。新通过的法案严禁蓄养、繁殖犬只供食用，同时禁止狗肉相关食品的流通贩卖，违者最高可处以3年以下有期徒刑或3000万韩元以下罚金，折合新台币约73万元。这项法案预计在2027年全面取缔。This association and this act causes unnecessary suffering to animals. In the past, they have used live dogs to threaten the legislation to ban dog meat.尽管近年来食狗肉的情形已大量减少，但截至2023年11月，韩国境内目前仍有约1150家养殖场、34家屠宰业者、219家流通业者以及1600多家餐厅涉及食用狗流通。南韩各地方政府考虑到现存业者的生计问题，将协助申报业者转职、拆除相关设施。不过，依照统计数据，韩国境内养育的食用犬高达数十万只，政府若依照业者要求赔偿，光是养殖场的赔偿金粗估就高达1兆韩元，后续辅导业者转职补偿等费用也将是一大问题。庄社综合报道。